你注意看啊，飞机的玻璃竟然裂开了，而且还是在天上飞行的过程中裂开的。其实不用担心啊，一般这种开裂只是内层玻璃开裂，并不会影响到飞机的安全的。如果你把家里的私人飞机开了出来，在飞得不高的情况下是可以打开窗户的。虽然说坐飞机比坐汽车更加安全，但出了事儿就是致命的。比如有一次在飞行过程中，引擎盖突然爆裂，碎片将飞机玻璃打碎，机舱内外强大的气压差瞬间就将一名幸运乘客吸了出去。幸亏这位乘客系了安全带，不然后果不堪设想。同样的，飞机在遇到强对流天气时，还可能会把舱门震掉。这就是为什么说坐飞机时一定要系好安全带，关键时刻能保命。还有一名特级飞行员在飞行训练时，飞机的驾驶舱盖突然打开，险些击毁人亡。而在前不久，一架客机在巴西坠毁，造成61人死亡。如果你幸运的顺利着陆，下飞机的时候也别忘了观察脚下。